去年花1000元买的烟花还没放完，那当然是跟女朋友一起放个够了。调整一下镜头啊，给大家上那个棚顶，拿点好东西。大家等我一下啊，就在这个大纸箱子里面。大家还记不记得去年我跟我老爸花了1000块钱买的烟花爆竹嘛？然后还剩了这些，跟大家打开看看还剩什么啊？现在我们看一下还剩什么。哇，今天晚上大家有眼福了啊！希望这个视频呢能是大家看到的第一个啊有年味儿的视频。这个三角形的能放1分钟，我们今天晚上放一个。然后还有什么东西？你看还有这个仙女棒，仙女棒也拿着放去。然后还有这个小的这个，今天也放了。还有这个又大又粗的炮仗，这小男孩不得老喜欢了。还有这个正宗黑老大滑炮啊，还有这些，但是这个每一盒里面不是很多。还有这个闪光太花雷，这俩也是小烟花。还有什么？这个烟花，还有这个小花鼓、二踢脚。现在叫上妈妈一起出来放鞭炮，哈哈！现在让我妈给我录一下啊，用这个粗的炸这个狗翅盆啊。开始了啊！那狗盆有点太沉了，不沉，这鞭炮大。你别帮着我，快跑，快跑！你跑，我害怕。哎呀妈！你那猫咋在那儿呢？猫吓那猫咋在？那猫咋在那儿啊？刚才跟我妈就看了一下那个猫，那猫没什么事儿，不知道啥点去那儿了。这狗翅盆也没啥事儿啊，那鞭炮看着大，没啥劲儿。那鞭炮真不是故意的，那你可能以为我要拿这个盆喂它。哎呀妈呀！哎呦！哎呀妈呀！点个赞吧。这个惊天雷锤挺响的，那个黑老大我都没拿出来，我都感觉那玩意儿没啥劲儿，就得放这个东西。大家不知道小时候有没有被鞭炮给那个崩过？我小时候记得就是那种小的边儿给它拆开了，那个念子烧得更快，不是这种绿的线，然后烧得可快了，我就拿在手里面这么拿着，然后这么点，有时候崩就给手给崩了，给手崩的又胀又肿的疼。白了都崩的，就崩的，就是有点火药念的那种，反正就是感觉这俩。但是小的时候真的老快乐了，就是一到冬天，一到寒假了，就得放鞭炮，一放鞭炮就感觉老有年味了。就上大集买那个鞭炮，滑炮呢，5毛啊，1块的呀，还有那种双响的那种的。再来一个啊！我要走了，我走。你走上哪儿去了吗？害怕。你害怕啥呀？你小时候你不玩啊？那个太大了，小时候玩的不点那个。这个没事儿，这个越大的越猛。算了，我妈不陪我玩，我自己开车带上烟花，开车去找小雪吧。一会儿再给大家看看佑佑这只大肥猫长多大了。接到小雪下班了，现在跟小雪先回家，看看大猫，给大家看看大猫，哈哈哈哈哈！他一高兴就直打滚，一高兴就直打滚，但是太懒了，怎么每一次见到它都是躺在地上的呀？真懒！你看这肥的，哈，这大肚子。然后再给大家看看鱼缸哦，这个鱼缸爆藻了，你看这个鱼缸里面，这个水藻爆了这些，但是鱼长得还挺好的啊、养了这么长时间的鱼嘛，死了3条鱼，剩下的都还活得挺好的。擦完鱼缸，再给大家看看，哈哈！再简单跟小雪吃个晚饭，我们就出去放烟花了。现在要开始放烟花了，放烟花了，雪儿，开始了。雪儿，你觉得今天咱俩放的烟花好看吗？好看。那你觉得是烟花更好看呢，还是说因为过年烟花才更加重要呢？因为跟你一起放的才好看。你太能扯了，满分答案。太满分了啊！但是你有没有最近刷到视频听到过这样一句话，就是说其实过年其实并不是最重要的，而是说过年之前的15天慢慢靠近过年这个过程才是最开心的，就是筹备过程中呗。对呀，就你慢慢一点一点的去筹备，慢慢靠近它，然后让自己的家里面满满当当的堆上各种各样的水果，堆一堆好吃的，再买一堆烟花爆竹，就感觉特别有年味儿了。什么东西都备得足足的。对呀，就像今天晚上我们放的这个烟花，其实我觉得倒不是说这个烟花有多好看，而是说每当我们看到烟花的时候，就能够感觉到年味儿了。
文明好市民。现在跟小雪放完烟花了，把这个烧的东西都给它熄灭了以后了，给它扔垃圾桶里啊，做文明好市民。然后最后呢，也希望大家能够通过这个视频呢，能够感受到一些年味儿啊。最后呢，也别忘了点赞、收藏、关注一下，这就是对我最大的支持啦。我是11，一个不想留下遗憾的UP主，我们就下期视频再见吧。